我亲爱的朋友，早上好，新的一天新的开始，从清晨醒来就开始想你，迫不及待的在第一时间为你送上最美妙的祝福，愿你过得舒心，愿你活得潇洒，清晨的霞光无比灿烂，扫除你一切的忧烦，清晨的露珠无比晶莹，装点你美丽的心情，清晨的鲜花无比美丽，代表我祝福的心意，祝早安带笑意，心情乐无比。我的朋友，人和人相遇靠缘分，心和心相惜靠真诚，牵挂别人是一种温馨，被别人牵挂是一种幸福，缘分是长长久久的维系，朋友是生生世世的牵挂，愿我们的友谊长存，愿我们的梦想成真，生命是上天赐给我们的最大礼物，所以请好好珍惜你的生命，珍惜你自己的健康，珍惜难得的亲情友情，感谢生命中有你，让生活多姿多彩，祝你们幸福多快乐更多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